现在是凌晨3:38，哈哈又吐了4件套，包括里面的被子，全部都吐成这个样子了。现在随便找了个4件套套上去，跟床罩一点都不搭。先睡吧。The next day. 豆浆现在磨下去了，我去洗漱一下。老王和哈哈还在睡觉。还有2片了，趁做早饭的时间敷个面膜。现在再去蒸个馒头给他们吃一下。还有几个小油条给它炸，最后4个，180度5分钟。怎么了？爸爸不是在陪你吗？妈妈。哎呦，不要哭了，大早的。小爱同学，今天温度多少？妈妈给你拿个羽绒服穿穿好吗？等一下妈给你带你去洗脸刷牙，好不好？小羽绒服吧。啊，是不是没睡醒啊？去看一下妈妈锅里面煮的什么好吃的，好不好？走，看一下啊。哇，看到没？看到有什么了吗？是不是妈给你做了包包？你这个重量压在我身上，我压得住呢。喂耶，重死了，拿走拿走。好吃的，那你吃包包好不好？那妈妈好，那爸爸带你去洗脸好吗？洗脸去抓手手好不好？可不可以？这不是爸爸吗？是的呀。那我吃。好的，你吃吧。我小包包，你是大包包是不是？我们干包一下好不好？对，来吧。让你笑一下看。笑一下。你好假呀！哟，2个包包吃完啦。我要吃咖啡啦。好的，不要乱吃东西，不要给他买零食吃，知道吧？真舒服。晚上哈哈吐了，然后我就临时找了个床盖先铺一下。这都昨天刚换的，天哪！我的妈呀！我给你们看一下啊，我给你们看一下，昨天晚上刚换的这个是。38公分的，之前那个32的实在太小了，这个拖起来瞬间效率高很多。现在是那种橙子味的。